兄弟们，今天是赛季末最后一天，还有6个小时就结束了。你们都达到多少个小目标了？给你们看一下我的仓库，全是精装，晚上清仓好舍不得啊！这个赛季打了一共160场左右，淘汰1346个 ，KD 8.8打得还可以吧？竟然给粉丝扶贫，所以才赚了3.2个亿。再看一下储藏室，大家好装备不要忘了登记。我还有一些极品装备登记不了怎么办？有人要吗？这些头盔属性都蛮好的，还有3个4属性的耐火甲，谁要的话留言免费送给粉丝。再来看一下段位，文马2星没怎么上分，今年只玩了4场，超体24场，这个赛季 KD 比较低。最后再给大家看一下我的灵敏度，每个人的灵敏度都不一样，仅供参考。明天新赛季，到时候必须给我的铁粉扶贫，好吧？